因为这前边有个徒步的啊，好像也养了一条狗。哎呀，我以为这个兄弟是带了一只狗，原来是带了一只小羊，追着跑。过来，你他妈！他追着小羊跑，坐坐坐。追着小羊跑。皮卡老去逗人家小羊。他会不会咬他？他不会，他应该不会。不要把他咬了。小羊怕他。兄弟，你是哪儿的兄弟？我是重庆人。重庆人。山东临沂出发，徒步西藏的。啊。现在走到那个格尔木，青海格尔木这边。我们现在在109青藏线啊。啊，对。这个兄弟是，这应该跟你是个电动三轮车。这徒步车，助力车。啊，助力车。啊，前面只能走路，不能骑。你急死了。哎呦！我把皮卡给放到这儿啊，先把它给摔到这儿。不行，他老去撵人家羊。这个是助力车哦，前面没有字儿，只能走路啊，只能走路。他助力就徒步的话，就助力了，车太重拉不动。哦，是这样一直走啊？对对对，就这样子走。哎，这也可以啊，这最起码太阳辐射比较大的，也可以避一下阳光。或者下雨天了也可以走，对吧？下雨下雪，下雨天它有风吹到身上淋湿了。啊，你也可以把前面再弄一个挡风，透明的挡风玻璃或者塑料袋也可以。但太麻烦了，好像那样弄的不方便。三米。这个现在有用，它不管用它怎么推得动，就是带电的呀。哦，这也带电，但是也走，也带后面的东西。就是我跟着他走，加着电。要不然你怎么推动那个1700斤呢？哦，1700斤。这个车啊，行。要是没有电的话，你怎么推得动它？那对对对对对。他只是带电助力，但是我人是跟着走，就扶着他走。哇，你在路上，我看，全都是捡点柴火。做饭吃啊。啊，上面啊，我让大家看一下上面。上面有个太阳能板，应该是很大的一个，我现在看不见，你们应该能看得见啊，很大的一个太阳能板。吃饭的话捡柴火，就路边有垃圾了瓶子了啥了也可以啊，用电了就是太阳能。哇，这一趟下来基本上不用花钱了都，兄弟。对啊，我不用住宾馆呀。嗯，不用住宾馆，也不用煤气，也省了。这住的地方比着我在车上住空间还要大，很好了，其实很好了。嗯，在路上还捡到一只小羊，小羊羔。捡过来的时候刚生下来，脐带还没干。啊，脐带还没干。大羊跑掉了。你带了多久了？一个月零几天。刚捡过来的时候，这手就长了一点点，这么高站都站不稳。现在养了一个多月一点点。嗯，我现在看到一只小羊，我心里边有点怵的慌。小羊，这个小羊养得很听话的。嗯。我走到哪里跟到哪里，我一走它就走。你吃饭了吗？他没有。没吃饭呢。热点饭吃。嗯。下午就准备走了。对，我在这里已经待了好几天了。哦，在这个地方。嗯，因为封号我也没走，因为有封号我这样走的话，人家说我假徒步，说找车落的。我徒步的开着直播，人家看着我走。嗯。如果我没有开直播走的话，人家说我假徒步，说我找车落的。所以这两天我没走，这两封号了。是，现在徒步呀，有好多徒步都是直播，走着带直播。其实这是一种生存模式啊。也不可能说有人白白的就在路上一直的徒步着走，最起码要顾住自己的这个吃喝住行吧。你别看徒步，其实徒步在路上的花销也是有的，并不是说，像这个兄弟的话，你看用的做饭的东西是路上捡的，用电的话是太阳能板，但是呢，在路上你要是买这种食材呀，或者你喝点水、抽支烟，对不对？这不是都得花钱吗？啊。所以呢，大家也去体谅一下，每个人的追求不一样啊。
给这个小羊准备的还有一个奶瓶啊。现在小羊只能喝奶，草现在都不能吃过去。来，小羊，你看看，哎，它顶，你看，拿着绳它就知道吃奶。嘿嘿，没了没了没了，你刚吃过啊，这个就不让你吃了。还有奶瓶。行，那我撤了，再见啊。好，再见。嗯嗯，拜拜。咱们继续往前出发啊。这个兄弟可能走得慢，我走得快。我在109准备去，准备从那个318啊，然后就慢慢的往回走了。皮卡在这儿拴着呢，太坏了，老去咬人家的羊。他其实也不是咬他，他就是逗他玩呢，是不是皮卡？嗯。我现在在109青藏线啊，然后呢，今天到不动泉，在这儿路边有个小镇子，非常小，在这儿找个地方住宿一晚，然后吃点东西。好久没有下馆子了，这个店呢，我刚才进去看了一眼，是一个藏餐馆啊。等一会儿进去找个地方住，再弄点东西吃。还有一个，这个车。排气筒，看有没有懂车的，听一听这个排气筒的声音。我总感觉这个排气筒的声音不太正常，好像是排气筒烂了。总感觉这个排气筒的声音不太正常。哎，我给他们喂东西嘛，这个我这个还没开着，然后就是有啥吃的，老板。你要啥我就有啥。面食，面食有啥？想吃面食是吧？嗯。有面片。还有啥？然后有汉面，鲁班汉面就是那个挂面下出来，这个叫8磅，这个呢就是3磅的汉，那就是价格便宜点。啊，多少钱？来了。嗯，咱们大爷。不是他爹跟我吃家酒吗？就凭那点，这一壶20，一壶25，这一壶30块钱。玻璃空气。嗯，咱们这边我给你倒吧。行。好，谢谢啊。我不这吧。好好好，筷子你拿了呗。啊，拿了拿了。那就用筷子这儿。哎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我点了一份砂锅，他们说这是砂锅。然后刚才那个小帅哥过来特别热情，你知道吧？纸给我拿到旁边，他说给我介绍这个是醋，这个是盐，这个是辣椒，那个是烟灰缸，都给我介绍清楚了。有需要的话叫我们。好的好的，好好，谢谢。尝一口，感觉这个砂锅应该上面都是牛肉，这上面的肉还是挺多的啊。下面都是宽粉，宽粉。肉末，应该是牛肉末。嗯，就是牛肉，就是牛肉。我本来打算的是要一个。那个酥油茶呢，那有一壶一壶的酥油茶，但人家不论杯卖都是一壶，一壶的话是20-30的。完了我就要个香飘飘吧，直接喝香飘飘。
好了，吃的差不多了。这个饭店的后面是个旅馆啊，是个小旅馆，后面都可以住。今天晚上呢就在后面住，在这住宿的话是40，然后呢这个砂锅是30。今天晚上就在这休息了。这个视频就先到这里，拜拜。